云云，你看我给你带什么好玩的？龙风筝。 你一定很想看，飞龙翱翔在九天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有些事情呢，不需要去开口，只需心有灵犀，对吧？我是男孩，比你大，你该叫我真哥哥。我是青青的哥哥，我叫龙尉迟，无论你到哪。 我都能找到你。难道真哥哥是在暗示我，他是龙王？可是，为什么我感觉……陈韵，嗯，走，我们放风筝去吧。走吧。拿着。走。飞起来了。 这线呀，往下压啊！来，你来试试啊！哎，不，往下，往下，往下，对，很好。哎，对，再拉一下啊！哎，你看，越飞越高了。是啊。 我有些公务要处理，我先去忙。那你快去吧。就你这样，很懂。是龙。 真哥哥一走，龙就出现，难道是在暗示我？但是你为什么不说出来呢？难道是在害羞吗？龙王大人，你出现吧，我不会笑你的。